娱乐圈的女明星每天都在镁光灯下拍摄，在高清屏幕上出现，连脸上的毛孔都被观众看得一清二楚。这时候妆容好不好看就显得尤为重要。然而并不是每一个明星都像范爷那样适合大浓妆，下面小编就给大家扒一扒那些素颜很美化浓妆却很雷人的美女明星。刘诗诗，刘诗诗显然是那种天生丽质，即使素颜也很美的明星。素颜和淡妆的她清新脱俗，在《倚天屠龙记》中演的黄山女让人眼前一亮，不禁让人感慨世上竟有如此雅致的女子。她的容貌应该遗传自她的妈妈吧。前段时间她的婚礼上她妈一出现，大家立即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然而就是这么美丽的她化上大浓妆以后，也不是说难看到不行，但就是违和感太重，完全不适合她。王丽坤，她是很多人心中的素颜女神了，因为一个明星跳水节目被大家熟知，她参演了《美人心计》《北京青年》等大热电视剧。素颜的她像一株百合，清新自然，沁人心脾。但是她的浓妆也很吓人，像是变了个性似的，那浓浓的男人感是怎么回事？线条突然也变得这么生硬了。江一燕，这位美女明星是文艺范的代表，有一种森女的气质，看上去很舒服，十分耐看。虽然负面新闻有点多，也有很多人不喜欢，但不可否认的是她的美让人心动，干净透明清纯这些词都不足以形容她的美。再看看浓妆的她，活脱脱就是中老年春晚歌手的范儿呀，简直是老了十岁。江女神还是淡妆是人吧，不要让你的粉丝受到惊吓了。说真的，我们无处安放的青春中的周慕真惊艳到我了，但下面这组照片就算了吧。刘亦菲，神仙姐姐的颜一直都是无可争议的，无论是小龙女时期、赵灵儿时期，还是现在，巧笑倩兮，美目盼兮，相当迷人。尤其是神仙姐姐的古装，更是少了很多胭脂味，多了一丝仙气，仿佛不食人间烟火，这样的她谁会不喜欢呢？换到浓妆部分，又是让人大跌眼镜，仙味完全消失了。这烈焰红唇和可怕的发色是什么鬼？这样的她突然变得很俗，差评。高圆圆，高圆圆是演艺圈数一数二的真女神，更难得可贵的是她还经常敢以素颜示人。一天下大雨，某位小粉丝偶遇高圆圆，于是找她合影，女神二话不说答应了。可以看出几乎没怎么化妆，就是这样还是甩一些外面一些妖艳的明星几条街，化点淡妆就更美了。从下往上的拍摄角度，有几个人能 hold 得住？所以远远堪称360度无死角。至于画上浓妆，真是让人一言难尽，你们自己看吧，小编就不多做点评了。陈妍希，因为演了于妈的剧，这位美女简直是被黑惨了，真的是喜欢人家的时候叫人沈佳宜，不喜欢的时候就说人家是包子姑姑。其实陈妍希的五官都很耐看，而且正儿八经的圆脸美女，这在锥子脸盛行的演艺圈不是清风一般的存在吗？她的气质很特别，绝对不是流水线产品能比的。但是当可爱的包子姑姑画上了浓妆，清风变成了妖风，石破天惊。